大家好，我是九龙豪宅 Kevin Go， 今天为大家介绍就是何文田山道的文浩阁，我们现在一起看看。位于何文田山道的文浩阁是1985年开始入伙，总共有两座，分层单位一梯四伙。今天介绍这个单位是位于 B 座的，实用面积是有988尺。我们现在看的就是饭客厅，饭客厅旁边都做了一排的储物柜，可以摆放饰物和杂物。客厅旁边就是落地大玻璃，而景观就是十分之开扬，望返去培正学校和窝打老道山的楼景一带。客厅旁边就是主人房了，我们现在一起去望下。主人房位置十分之阔落，靠墙那里就做了一个大衣柜，主人浴室整齐企理，浴缸旁边就做了一个储物柜，而主人房门后面还做了一个衣帽间。另外那间客房虽然是楼景，但是一点都不压迫，业主就做了一个小朋友床，而客厕就是用企缸。厨房摆位是正实用，炉具和设备保养得新正企理，还可以摆到个大雪柜。工人房就做了上下隔床，而洗衣干衣机都是摆在工人房，而且都有它的独立洗手间。多谢大家看我这条片，如果喜欢的话就记得留言、赞好、分享和订阅我的频道啦。下条片见，拜拜。